看这一题，套如这个图所示三个长度呢都是 L， 但是质量不同的均值方块 A、B、C 依序相叠，在能保持平衡条件下若图中 x 就这个距离，可能的最大值就是说 x 要小于等于那个2/L， 可能的最大值是2/L， 那么他问A 质量为 B 质量的几倍？好，我假设A 质量是 B 质量的 y 倍好了，那这个质量如果是 y 的话，这个质量就是1。好，那这样的话我就从这里开始算起。假设三个都是叠在一起。好，那我现在问说BC 一起往外推，我现在定这个方向为正，一起往外推的话，最多能够推多少距离？最多能够推 2/L 的，因为当什么？因为当直心当这个直心是在这一点的内部的时候，它就不会掉下来 ，A 就不会掉 ，A 就不会从这一点掉下来，刚好不会掉下来，这个话刚好就 2/L， 就这一段，这一段的话刚好2/L 的时候不会掉下来 ，2 是大 L， 它是小 L。就是说我现在的话就是说，我现在是 A 嘛，我把那个 BC 往这边推，把这 BC 两块往这边推，往这边推的话，最多能够推 2/L， 不掉下来。好，再来的话我再把C 这一块的话再往后推，那最多能够推多少距离？再往后推的话最多能够推多少距离？那推的这个距离我们叫做 D 好了，推的这个距离叫 D。那这两块的共同直心一定要是在这一点的什么呢？的那个左边它才不会掉下来。也就是说x 的话是等于多少呢？这是 2/L。x 是等于 2/L 加 D 加 D。那 2/L 加 D 的话这个它一定要大于多少呢？大于多少？大于这个，这是原点嘛，它共同直线的位置，共同直线的位置，应该讲是说这个距离要小于多少？小于那个共同直线的位置，小于等于小于等于共同直线的位置。共同直线位置就是说这个质量叫做 y 加1，这两块共同直线的位置。我现在定这个方向为正，就 y 乘以多少？乘以这一块直线位置是 2/L， 再加1，这质量是1，乘以多少呢？乘以这个，这直径在哪里？直径就是 2/L 加 2/L 就 L， 这样子。好，现在的话，它说 x 等于多少 ？x 最多是多少呢？最多是2/2，就是说要越过这个这个假设是2/2，这 x 要比什么呢？比2/L 要大，或者是说，这个就是2/L， 这个上等 x 了，我这样写这个 x 要怎样这是 x 了x 就是那个直线的位置，要大于等于多少呢？直线的位置大于等于多少呢？大于等于2/L。这是直线的位置，直线的位置要大于等于3/L， 3/L。好，那这样我就 y 的话就等于多少？y 的话我就把它乘过去，乘过去的话 L 可以消掉，3/2y 加1。
哦，这我令它等于好了，就等于的时候刚好什么呢？刚好这两个的直心刚好在这里，刚好在这里，哦，等于好了，等于这个是1/2y 再加1。好，那这样的话我就把这移过去，2/3哈减掉1/2y 等于多少呢？等于这个是1减2就1/3啊，这个是等于1/6啊，所以y 这等于多少 ？y 的话就等于那个等于6/3，所以是2，所以 y 的话等于2，也就是说这个应该是等到，等于是这里应该是大于等于大于等于，那大于等于的话这一过去大于等于，也就是说这个 y 的话要小于等于2，就是说y 最多是它的什么呢？它的2倍。所以答案的话呢，是2倍，答案是2倍，所以答案的话应该选 B 就是说最大可能值是2/3嘛，所谓最大可能值就是什么呢？就这个刚好什么？刚好直心在这里，刚好直心在这里的时候，这是最大可能值。这个时候的话这个呢 y 的话顶多只能是2。所以答案的话应该选 B B是2。